当当。去年呢，有亚伦跟我一起的。哇，我想要这个。亚伦不重要了。我喜欢这个袋子，里面有口红，希望是我最喜欢的那个变色的护唇。哎，真的是哎。对他们的口红还蛮有印象的，他们的颜色我都蛮喜欢的。噔噔噔，超完美持久气垫粉饼香水，这好可爱，它的造型非常的酷，它是一个油罐桶，这种淡淡的清香是我蛮喜欢的。强力戴普代言那罐吗？喜欢。再来是资生堂，这个是现在非常非常非常火红的粉底，就是这一罐。这应该是粉饼吧，是口红，一亮一暗的颜色，也太丰富了吧这一盒。晚安冻膜 ，Oh my god， 我都在跟我的 team 讲，我跟你说晚上睡觉前你就擦厚厚的一层上去，隔天直接吸收进去。法品界的 Chanel， 就是卡诗，天哪！卡诗幻法弹润法膜。最近造型做很多，头发的部分都很需要被照顾。谢谢，这个我常用的这支小棕瓶，反正就是超好用，没有在开玩笑，这个真的超好用。哦，有一个感觉，有一个感觉，对，然后揉开，我突然觉得我的手看起来很有精神感。特润超导复活精粹，应该就是小棕瓶的姐妹。你是我的，没有啦，我跟上。哇哦，你们闻不到，因为只有我有。肌肤之遥精粹光彩激光精露。欸，我真的觉得它好像蛮保湿的，感觉真的是可以擦一下。手背，对，手背搓一下。好。哇哇哇，就是这个。啊，这很需要，这超好用的。救命啊。正能量美颜棒，活肤拉提。我觉得我现在这区很有正能量。啊，真的哦，那另外一边。一边是补一边的，整边补。对，谢谢 Bob， 谢谢 耶。其他人没有组织，那如果我有组织，就可以再多一份吗？消摊这样子。在这么忙碌的时候，还为设计师准备这么好的礼物，真的谢谢你们送好多东西给我。姐姐有比较多吗？没有，不开了。那我就不客气喽。谢谢 Bob， 谢谢。Fashion's Night Out。松烟的烟厂，它是一个古迹，今天要结合新锐设计师，新气息与古迹的融合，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酷的一件事情。这些服装组合都变成近距离的跟来宾有一个很棒的接触，不只是只有在室内，还可以一起到外面，就有一个不同的感觉。这个秀真的是费尽千辛万苦，每一个角色我觉得它都是整场秀一个很重要的螺丝钉。 Vogue Fashion Night Out 加 Taipei Fashion Week 真的是串联国际，每一个 Fashion Show 都是要把它做到最好。这段的经历过程让我觉得非常值得，跳脱出框架，开展了一个新的面向，必须要超越上一次。对台湾的时尚文化来讲，会是很大一步的前进。其实 Next Gen 对我来说，它是 Next Generation 下一代，热情、创造力，无所畏惧，把自己最喜欢的东西做到最好，呈现服装背后的故事，能够拥有更多不一样的面貌在我们现在观众面前，感受到 Vogue 团队的用心。谢谢 Vogue， 我很期待每一年都可以举办下去。这一代其实有很多设计师值得被国际看到，所以 Who's Next 就是下一个，也许就是你哦。